13000， 13000， 13000，最后20台只要13000，它比市售价最少便宜5000块。这款我们用的面板一样是台湾制的德意的控制面板，然后用大家最爱的大品牌的品质最稳定的压缩机，英博格的压缩机，散热片也都是台湾制的。但是它这么便宜，它其实是有一个缺点的。那这一台它的缺点就是它的这个门框边框会有水珠，在冬天的时候它会滴水。不介意的再购买，买菜设备找小陈。